同学们好，今天我们先来欣赏一首古诗《城阙辅三秦，风烟望五津。与君离别意，同是宦游人。海内存知己，天涯若比邻。莫为在歧路，儿女共沾巾。这是一首经典的送别诗。和朋友分别相送，怎么哭哭啼啼的，像生死离别呢？因为古人出行太难了，出行方式除了走路，不外乎骑马、坐轿、马车、乘船。速度嘛，锦州到成都的2000多公里，快马一日不休，需要20多天。问题是，按这个速度奔跑，马可以换，人却不休，实在受不了啊。如果选择舒服点的马车，每天大约能走30公里，从锦州到成都，顺利的话需要8-10天，且沿途路况凶险，若干未知。我如果是古人出行，我的朋友送我也免不了儿女共沾巾。此去一别，谁知道哪年哪日还能重见。古人出个门，不但慢，还需要带很多东西。笔墨纸砚，酒器茶盏，斧子锄头，刀子油桶，换洗衣服，还有最重要的盘缠。如此不便，也无法阻碍人们探游世界的心。孔子、徐霞客、玄奘、张骞、郑和、鉴真，都是中国古代著名旅行家的代表。现今，日行8万里已经不是空想。早晨在一个城市吃早餐，晚上到另一个城市吃晚餐，已经成为现实。现在让我们看看如何早晨在锦州吃早饭，晚上在成都吃晚饭的吧。现在我们就要出发去成都探寻美食了。在中国广袤的大地上，高速铁路网密布，时速350公里的复兴号飞驰而过。这是具有完全自主知识产权、达到世界先进水平的中国标准动车组，寿命更长，能耗更低，乘坐更舒适。复兴号的研制开通，让中国铁路进入了中国标准动车组时代。与此同时，时速600公里的高速磁悬浮列车也正在紧锣密鼓的研制之中。对于交通运输建设的重要性，中国人却有着最朴素的观念，要想富先修路。可中国复杂多样的地形却为当代经济发展设置了不小的障碍。中国人民为求经济发展攻克难关，凭借着自力更生的精神，不断革新的技术，逢山开路，遇水架桥，让交通运输业实现了一次又一次的跨越。武汉长江大桥正式通车，大浪滔滔的江水之上有了第一座上为公路下为铁路的双层大桥。西南地区的崇山峻岭中，向荣高速贵州境内的都柳江大桥，让中国经济发展的势能传递到最偏远的地区。被誉为世界屋脊上的青藏高原上，川藏铁路密切了西藏地区与其他地区的联系。港珠澳跨海大桥助力粤港澳大湾区向国际一流湾区迈进，公路路网四通八达，高速路总里程超过14万公里，民航面貌焕然一新，航线网络和机场规模不断拓展，大型国际机场等城市双轨机场投入使用。如今中国八纵八横的高速铁路网新框架正在飞速构建之中，高速铁路营业里程超2.9万公里，居世界第一位。中国经济高速发展，由交通大国到交通强国正在大步迈向新征程。
Each day, there are over 12,700 flights flying over China's territory, transporting more than 1.2 million passengers and tons of cargo. Air travel, by far the most convenient and the safest mode of transportation, has become helping fuel the growth of China's economy. As Chinese aviation industry has grown tremendously, new challenges are on the horizon. In 2015, the normality of flights capped at only 68.33%, hitting a record low in the past decade. In 2016, Airport Collaborative Decision Making, or ACDM, combining new technologies such as Internet of Things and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has been widely adopted across Chinese airports, providing fresh insights in airport operations. The basis of the airport CDM process is the exchange of information between partners involved. The sharing of up-to-date and high-quality information enables all stakeholders to acquire a common situational awareness, enabling them to optimize decision-making. ADS-B provides precise aircraft location information, which helps accurately predict estimated time of arrival. The E-block technology provides accurate in-block and off-block time, and timestamps of door shut or door open, connect or disconnect, passenger boarding bridges can be acquired via HD video surveillance and monitoring, as well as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for behavior analysis. IOT connects data points and helps explore opportunities in drawing better decisions in the field of flight operations. Therefore, methods of data collection and decision-making are being revolutionized, and the development of ACDM will be redefined. In terms of a massive delay, GDP will enhance efficiency in handling irregular flights, transfer ATC's intention to the ground handling units in the shortest time, and then monitor the implementation progress. Runway conflict alert system is applied to improve safety with respect to airport surface movements. VeriFlight provides ACDM interface for partners and the key milestones in ground handling for operational systems, including airlines HCC and ATC CDM, to continuously promote collaborative decision making. New technologies and air-ground collaboration significantly improve the operational efficiency for airports. For example, the on-time performance of Shanghai Pudong International Airport has been increased by 20% since the implementation of ACDM in 2017. VeriFlight's ACDM ensures the efficient operation for more than 5,000 flights and 600,000 passengers per day. APP 找到你的订单行程，订单行程，然后打开它有一个乘车点右道图，然后它有实景右道，然后你走到每一个点儿，它都有一张实景照片，有一个指示道线啊，对，指示你下一关往哪个地方走啊，就四五个步骤吧，很清晰，很简洁明了的，就走到你上车的地点，是吧？因为我们都是专用的停车场嘛，对，这样一个是方便，二就是为了旅客朋友的安全嘛。这我不知道别的地儿啊，反正我知道，因为只要你们在上车之前，我这边也可以看得到，你们那边也可以看得到啊，你可以看到我们不是，看到那个导线图啊，路线图啊。啊，对，所以您看到导师图，您给我解释的特清晰。就是按照规则，我们就要在这个我们的携程，我们在那个 T2 的上车地点就定在那个便民服务点那个位置。便民服务点就是你的终点位置，我们也就要在这个终点位置附近。就是我刚刚停车的左手边就是便民服务点嘛。我们就在这个，你想那么多车，那不可能说便民服务点只停我一个车嘛，是吧？你知道它在周围。
对，方便女个朋友能找到就 OK 了。嗯，对不对？确实，这真的太方便了，现在出行是越来越方便了。好了，我们可以开吃了。嗯，小潘，我们点的什么锅底儿？咱们今天点了三个口味的，一个是7寸6分。要吃吗？嗯，哎呀，对嘛。呀，这个是长福啊。哎，长嘴铜壶。啊，长嘴铜壶就是我们成都，哇，好帅哦！哇，哦，简直帅！我天，我可了不得。我这个喝是不是对哦？随便喝啊。它这种方法就是代表加水的意思。哦。那个盖碗是从我们四川发源出去的。哦，这样放就是要加水的意思。对。然后如果说不加水啊，就盖起。然后喝咋喝嘞？先这样子，然后因为之前它会有个刮沫。还有点对。嗯。然后呢？就直接喝。哎呀。然后就是。完全对嘛。我们成都人喜欢喝着茶，然后聊着天儿，摆着龙门阵。对于我们成都人来说，午餐也要慎重的吃，要吃的有特色，要吃的开心，吃也爽，吃也巴适，吃也安逸。然后今天带大家吃一个非常有成都特色、非常有四川特色的一个美食，它就是串串。很多人说，那它跟火锅有什么不一样呢？火锅的汤底会比较的偏油，那么串串的汤底呢就比较的清，然后它当中有一些药膳的成分在当中，会有一些香香的，不同于火锅的味道在里面。那我们的串串，顾名思义，自然是要串起来，用竹签串。这个的发源是来源于乐山是产竹子的，所以我们有取之不尽、用之不竭的竹子，可以拿来串我们的串串。然后呢，接下去我要做一件事情，就是解锁我的独门秘籍蘸料。其实也没有独门了，就其实很多的四川爷爷会这样去吃。为什么蘸料这么重要？是因为串串的锅底实际上只占30%，关于味道，其他的70%要看蘸料，所以说蘸料很有讲究，要把这些功夫都做在蘸料上。所以解锁一下我的蘸料，给大家看一下我的干碟是这样的，然后我会把它和起来，这是我们传统的一个吃串串很地道的一个干碟的基本配料。这个汤底的功力就要协助起来了，我会捞它当中的油，如果你吃的很辣的话，油可以多一点。拿麻辣牛肉来就包着那个我最爱的折耳根，蘸上独门蘸料，尝尝味道。嗯，好吃哦。还有我们四川人的爱，我们赋予它的一个非常优美的名字，非常典雅的名字，叫做凤尾，其实就是莴笋尖儿，长得很像是那种凤凰的尾巴。这也是四川火锅必备菜之一，这是一定会吃的。一般怕辣的，我觉得就还是尽量不要碰这个菜比较。我说一个人吃串串有点惨，你可能能看见一个人吃火锅，但是你一定看不到一个人吃串串，那个就是孤独指数100级。终于到我们四川的硬菜了，火锅。都说我们四川是四川味，是辣味，都是火锅培养出来。就像我，比如说我一天早上起来3顿全吃火锅是没有问题的。所以这个是对火锅爱的深沉。我们呢，锅底因为它有很多精华的部分，比如说像我们四川的火锅，它的精髓在于它的花椒和郫县豆瓣。郫县豆瓣已经申遗了，把郫县豆瓣放在火锅里面，然后加上我们花椒的这种香气。但是我们其他的四川人呢，也会喜欢一个很经典的调料，今天我调给大家，一个是麻油，再来是蒜蓉，然后还有一个是我自己必不可少的，那就是蚝油。蚝油是一个火锅蘸料的魂，一定要有它才精彩。我小时候特别特别喜欢吃土豆和藕，但是随着慢慢长大之后，开始口味丰富了起来，
所以像荤的我也挺喜欢吃的，像我们火锅的三大件儿，毛肚、鹅肠还有黄喉也都是我的火锅必备。我们成都的辣跟其他地方的辣不一样，成都的辣除了辣之外还有麻还有香，这是它非常有特点的几个部分。比如说你看我们火锅里面会有非常多的花椒，另外呢我们有很多的川菜里面都会加入花生啊芝麻，这种会让整个辣味提就很亮起来的香味。所以其实成都的关于辣的核心应该是香辣和麻辣。如果火锅没有红糖糍粑，没有冰粉，这个火锅就没有那么的丰富有味，但是今天两个都有。晚上十点，成都的夜生活才刚刚开始，朋友一起，亲人一家聚会玩乐，差不多到凌晨才渐渐散去。爱耍会吃的成都人会在玩累之后再吃一顿夜宵补一补。我们从早晨开始一直吃一直吃一直吃到了现在，现在已经是接近深夜的时间了，也就是夜宵的时间，所以其实在成都的每一个时间段你都能找到特别好的美食。当然了，像铁花这样的夜宵很经典的食物，在一天的每一个时间段你都可以吃得到，它是一道可辣可不辣的菜，它是很特别的。如果你不吃辣的话，你纯吃这个蹄花，然后包括喝它原来的汤味也会非常的鲜美，而且女生啊吃蹄花对于皮肤是很好的，所以时不时喝一点蹄花汤或者吃蹄花都是很养人的。冬日里啊，你就可以外面冷冷的进来喝一碗暖暖的蹄花汤，你就觉得特别满足。这一日成都闲人的生活是不是让你向往？这一座城你是不是来了就不想走？闲雅是我故乡的味道，在这个幸福指数最高的地方，逍遥自在享受生活的智慧，连同许多风物与传统，如和风细雨，在天府福地千年依旧。位于辽宁省西南部的锦州是一个主城区面积仅有10000多平方公里的城市，而在这座城市中呢，却有着大大小小近2000家的烧烤店。这是一个什么概念呢？也就是说，在城区的主要街路上，我每走100米就会遇到一家烧烤店。锦州这座城市因为烧烤而闻名于世，这座城市里面的人也与烧烤有着难以割舍的情缘。首先提到锦州烧烤，就不能不提到锦州小串，香味扑鼻，肉串鲜嫩多汁，简单的食材，原始的味道，让两三代人难以忘怀，如今更已成为锦州烧烤的一个符号。从小就吃这个，我就是专门这个味儿来的，一直都在这吃好多年了。我觉得肉什么的都挺新鲜的，而且味道挺好的，确实有锦州特色。锦州南临渤海，物产十分丰富，蘖县绵羊肉质细嫩，烤制后色泽鲜亮，肥而不腻。锦州干豆腐轻薄如纸，口感弹牙。渤海湾特产的白憨子、薄皮海螺，味道鲜美，滑嫩多汁，这些都为锦州烧烤提供了最基础稳定的食材。在鲜菜匮乏的时候，盐是最好的保鲜剂。正是丰富的食盐资源，也使得小菜在锦州产生发展有了充分的物质保证。马缸撒盐，看起来很简单的操作，杨金华却做得相当细致，因为腌锦州的小菜，这撒盐也是有不少的讲究。每一个小菜腌制师傅都有自己把握的绝佳尺度，让盐均匀地渗透入食材，脱掉鲜菜中的菜水。我看着有个大石头，它作用是什么？主要把那个菜的菜籽的那个水分给它挤出去，然后这腌出来的菜哈，它的菜籽特别清脆，
可以找它面积最好是相当于啊它这个手的面积，你看啊，这么给它衣裳都给这样就均匀了。哎，对，三天以后可以再捣。捣缸是一项腌制小菜不可或缺的工序，每隔三天，杨金华都会将盐渍中的小菜转移到另一个缸中，倒出原缸中的水分后，将小菜再次码盐覆盖，这样才能保证缸内菜的温度不至于过高、发酵过度，同时还能使得盐的分布更加均匀，保证小菜的色泽和本身的清香味儿。在缸中发酵腌制四十天后，就要让它降低盐度，在清水中洗洗澡了。这个过程也叫脱盐。不仅如此，这大受乾隆赞誉的锦州小菜还有一记更特别的调味品啊。这就是您刚才说的锦州的小菜最后一步是吗？对，秘诀。秘诀？它秘诀在哪儿呢？锦州小菜好就好在后期添加下油，一称量张手就来。在原料鸡的选择上，刘秀英也是严格把控，只用一年鸡，做到肉嫩味鲜。把配好的中草药投入到百年老汤中，小火慢煮，鸡身全部嵌入汤汁底部，用铁镰压住，使鸡肉嵌入汤汁受热均匀，更能入味。煮制好的熏鸡推入炉内篦子上，锅底烧至微红时，取绵白糖均匀撒在铁板中间，迅速关上炉门，翻转鸡身，再熏两三分钟即可。将熏好的熏鸡放置在铁板上，再将细小的绒毛用火去掉，熏鸡便出炉了。那阿姨，这个鸡啊，我知道是早上是7点钟就出锅了，什么时候吃是最好吃的呢？其实熏鸡是凉菜，人们都认为是热乎鸡好吃，实际上凉吃好吃，凉吃能吃出味道来，热乎吧咱只能闻着那股香，吃的就没有凉的吃的好吃。熏鸡本身就是说凉了吃，下酒菜下酒是最好的。焦香薄韧的皮被熏得金黄，鸡肉却带着肉汁，每次拉扯都能撕出绵密的纤维，肉质紧实，弹嫩油润。阿姨，那这一只鸡中哪块的肉最好吃呢？这块肉最好吃，就跟咱买猪肉一样，猪肉买后秋，你看那人们认为买秋后秋，后秋它发梗，但鲜草肉都活会。我发现这个鸡肉吃起来很熟嫩又很筋道，就是刚开始闻这个熏鸡的时候没有一种烟熏的味道，但是吃的时候又有一种熏香感。熏鸡入口先是纯美的咸香，不见一点腥气，随后一股香气渐渐涌来。中国人的生活离不开食，所以我们见面才经常问你吃了吗，不过这仅仅是一句问候，千万别以为我问你吃了吗是想请你吃饭。如果我想请你吃饭，会直接说哪天有时间呀，请你吃饭呗。中国人的生活也离不开行，所以我们见面才经常问你去哪儿啊，不过这也仅仅是一句问候，千万别以为我真的打探你要去哪里。对于这个问题不必那么较真，答一句出去就行。世界变化再快，我们的这两句问候语一直在沿用，因为衣食住行是我们最基本的生活，其中也蕴含着最重要的文化。